大家好，我是 Jasmine， 欢迎收看今天的新闻。丹麦音乐大厂 B&O 总是以简约干净的北欧风格设计，在 High End 音乐界异军突起。而今年 B&O 迈入90周年，在年初的时候便在 CES 大展上面发表了无线智慧数位音响 B&O Sound Moment， 能够依照个人的喜好与收听的习惯自动播放出所需要的音乐，还能够组合出适合使用者的最佳音乐清单。而外观的部分一样承袭了 B&O 的北欧简约风，采用双面的设计，一边使用木质触控的感应界面，仅需要轻触转轮就能够选择音乐，而另外一边则是以铝制的界面，并搭配7寸的触控显示荧幕，还配有心情转轮的功能，能够依照音乐的旋律节奏去搭配颜色，只要点选不同的颜色，就会自动挑选组合当下心情的音乐曲风。此外 ，B&O Sound Moment 还有全新的 Pattern Play 功能，能够记忆使用者的收听习惯、喜好，自动播放最适合的音乐。譬如说，早晨起床选择了节奏强烈的音乐，夜晚则以舒眠的音乐为主。而音响还会随着时间的累积，更精准地抓对音乐的喜好。不过 ，B&O Sound Moment 的播放器并不具备喇叭的功能，得使用 B&O 的喇叭，可以说是 B&O 玩家的限定 player。而售价呢，大约是10000美金。下一则新闻带大家看到的就是众所瞩目的 Apple Watch 首波预购已经在4月10号的时候开跑，而当日呢，三大表款皆已销售一空。而要价$20,000的 18K 金以及苹果金的 Apple Watch Edition 更在中国一个小时内就销售一空。而这回高价表示的竞争可以说是越来越激烈，虽然实体还得再等上4到8周，但可是无法阻挡苹果迷的热情。而另外 Apple Store 外面也早已出现了世代的热潮，而苹果当然也祭出特别的规则来应战。想要抢先体验 Apple Watch 可不简单，还需要先向员工登记排队，而且每回试戴的时间只有15分钟，而 Apple Watch Edition 则有30分钟。也因为如此，已经有不少的网友已经在各大的社群网站上面去分享照片跟使用心得。而 Apple Watch Edition 外盒不止好看，而且呢，插上电源之后还会立刻变身成为充电座。而这样贴近人性的设计思维，也只有苹果才能够展现得如此得心应手。以上就是今天的新闻，我是 Jasmine， 谢谢大家收看。